慢点啊，哦，慢点哦。哎呦，我带你去哪儿？我带你回家呗，小黄，喝多了。再喝一瓶啊？不喝，我没跟你们在一块喝。这家、哦、你干啥去了？这是啊？吃饭吗？跟谁吃的？小四。方小四啊？嗯。你俩不是分手了吗？他要跟我和好，来请我吃饭。哦，几个菜呀、啊？喝这样？六个菜。俩人吃六个菜，哎呦我的妈呀！我们对菜的要求可高了，是吗？嗯啊，炒了个鸡蛋，炒了个蒜苗，还要了个鸡蛋炒蒜苗。这么吃，还挺素啊那。有荤的啊，炖了个排骨、哎，炖了个豆角，还要了个排骨炖豆角。你说是不是给厨师难为完了？那难为啥呀？在后厨炒俩菜，完了拿筷子挑出来装俩盘子，再给你上不就完了吗？但是啊，喝成这样能看出来你这是喝的挺美，是不是俩人和好了？好了啊，他跑了，跑单了，跑单了。啊！还把我包带走了！哎呀，你带走就带走吧！啊！还找了五个服务员看我，不让我跑！哎呦我的妈！这不是不让你跑，你俩呀，我跟你说，幸亏你没跑，你要跑了就不是跑单的问题了，是逃单的问题了，是吧？那啥，我跑，我往哪儿跑？咋的了？我走我都走不了！哎呦我！哎呦我！哎呦我的妈！这啥？这两步你这太倔的了，你这两步啊！啊！我告诉你，啊、小李儿、哎，幸好我这手机里还有零用钱，啊、要不我都回不来，我都。哎呀呀呀！这个小四也是，这多少钱的单就跑啊？100块钱。100块钱，100块钱就跑，哪怕120呢。不是，我就说这个意思，是不是？100块钱，你给哪个朋友打电话，你不都给你垫上了，是不是啊？啊！不是你不行，你小四你跟我打。哎，你朋友方小四欠我100块钱，你给垫了呗。那什么，对不起，你说这人我不认识。哎呀，你这别闹了！你这屋里还打个电话，你这我告诉你，你碰见方小四、嗯、你就告诉他，我跟他，哎呀，就彻底就不可能了，别打，他一点机会都没有了。不是，小黄、啊你看见没？啊，这个是他送给我的戒指，挺漂亮啊。来，送给你了。送给我了？不行，这个戒指我不要。你不要啊？那你扔了。你这戒指是送给你，你要扔你扔啊！我下不去手。你下不去手，我也没有这个胆儿啊！赶紧快点！我不收。收起来。我不收。听话，收起来。我告诉你，这我肯定不能收。就是我妈来了，我也不能收。我肯定不收。小黄啊！我不收。小黄。我不收。小黄。这慢点儿！哎呦我的天哪，还不收，多好看的戒！你这是今天不收，明天我得让你收。挺执着呀。那是我是谁？他拒绝你了？主要他嘴太犟，还整个他妈来。小黄，你信不信你妈来了？搁这儿呢，回来，你回来。阿姨，你看刚才这一幕，你没误会啥吧？没误会。你孩子的事儿我不参与。我猜你们俩这事儿是不是这样的？嗯，这戒指不是你送给他的，他不想要了，想让你帮他扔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啊、哦，然后你不想帮他扔了，想让他收下，他不收，对不对？对。你还不是他男朋友？太对了，我不信。你不信，你跟我聊这么多干啥呀？你这那个阿姨啊，你这个你千万别不信啊！啊，误会了，你听我给你解释。你刚才看着小黄没？
啊，那家走道上看，啥喝多了。你这么说，我更不信了。我女儿从来不喝酒。你可拉倒吧！就刚才那个状态，那是没喝酒吗？那是吃完酒瓶子回来的，那都。那是跟你玩呢。阿姨，这次啊，你信我就信我一回，我一回都不信。哎呦我，你越说我越不信。哎，孩子的事儿啊，我不参与。但是呢，我女儿啊，是一个非常难得的好女孩。值得你追求。我没别的意思，我女儿的事儿我不参与。你看你这戒指也买了，她要实在不收啊，阿姨倒是愿意帮你给她送过去。我不想参与啊。阿姨啊，我听你这么聊天，你好像还挺想参与的。我觉得那啥，你这样，阿姨你别动，你坐在这儿啊，然后我去把黄小花找。哎，黄小花一回来，就这个事儿就明白了，明白了吧？哎，你看，哎，正好回来了，你看这家栽愣的、啊，哎呀，小花慢点，慢点、哎，这是干啥呢？啊？你谁呀？哎，妈妈，啊、不是你怎么喝成这样啊？高兴啊！你干啥？找啥呀？我找戒指呢，我戒指丢了。哎，没丢，真是。这不是我的，我那个比你这个大。我小华，你这咋的？你出来碰瓷儿来了是咋的？你这咋？你想在我这换个大的呀、啊、你啊？不是，你看啊，是不是就是这么个事儿？你看啊，他在我手指上呢，他是小的，哎，戴在你手上，哎，是不是正好？好漂亮，谢谢你小脸。没事没事，哎呦，别喝酒，小花，起来，别闹别闹，你直接，你这玩意让别人看。小花，那看着了哈、啊，小三，看着了，那啥，花起来起来，哎呀妈，这么，你是不是误会了？哎呀，那不是那个咱。那我又不知道他是谁，看就看见呗。那这他，小倩啊，你是不是也都看见了？啊？我看着了，幸亏你喝多了，就刚才那一幕，你要是看着的话，就在你心里边都容易造成阴影。也不阴影，我倒是不没啥，但是我现在看人都是重影儿，现在。你看看。你看看，现在还戴上了俩戒指了啊！这是我送的，我认识。这是你送的呗？还跟我送个一样的，就这么想取代我吗？不是，你说错了。对，这不是两个戒指，你看看，就是一个戒指。没错，于小脸送我的。哎呦我的妈呀！阿姨，你快扶他一下吧。哎，坐一会儿，坐。这事儿啊，你听我，走。哎，小倩、啊、这事有点误会。那啥，那个，你看啊，他们俩喝多了都不明白，你是不是明白的？明白。哎，你不是人。怎么？你送戒指就送呗，为啥非得送一样的呢？送什么一样的呀？这整的，这怎么就没人明白我了呢？你这我明白，小脸啊。哎呀，阿姨算全明白了。嗯、你呢，不是我女儿的男朋友，他们俩有故事，对吧？漂亮，阿姨，你终于明白了。看来这件事儿 啊，阿姨不得不参与、啊，但是你得配合我表演一下。配合你表演一下啊？配合那事儿我完不成，但是表演这还是我的强项啊。明白了啊。妥了妥了，都上一边去。慢点，小黄，黄啊。我跟你说，以后别出去喝酒了，你喝这么多多伤身呢，是不是、啊？那我都多惦记你啊。关你啥事儿啊？关我啥事儿、啊？以后咱喝酒啊，跟那些有水平的人喝。你说是那个跑单的人，你搭理他干啥？我要没猜错，他是说我呢吗？谁跑了？是你跑了？我跑了，方小四儿。我等你等的把那五个服务员都等下班了，你哪去了？我不是看你喝多了，我出去想给你买点水果嘛，买个芒果嘛。啊，芒果呢？芒果在你包里呢。我包呢。你包在我这儿呢。哪儿呢？
你包呢？哎呀我这啊，他包呢？四叔，在你后边呢。拿下来吧，你这俩给自己、啊、差点没给自己勒死，你说。还给系上了，你说。你看你那样，方小三，你知道我最烦你什么吗？你就烦你什么都是你以为。你买芒果你问过我吗？你咋知道我爱吃芒果呢？我告诉你我吃芒果我都过敏。你就什么都是你以为，你问过我不想跟你说了，反正你一点这位大姐你都没有希望了啊。咱俩我告诉你，你听我说，我从今天开始我跟于小脸好了。不是这个过分了啊。这位大姐，你在旁边也看挺长时间了，你帮我评评理行不行？四叔，你不能管她叫大姐，你应该管。我不管她叫大姐，我管她叫老妹儿啊！啊，你看看这张脸，多大岁数了？你能不能有点礼貌？哎呀，你爱叫啥叫啥吧。你这孩子，你是真该呀你！你就是个前任，你这前任的事儿我是不管了，人家现任在这儿呢啊，除非你这前任有什么攻略，前任攻略。哎呀，小脸上，上不了了，你赶紧上，严重了我不行。你行，你快点，我绝对表演天才。小华，你看那边是什么？哪呀？哎。小华，借我一下你的打火机。我不抽烟，哪来的火？你没有火，那是用什么点燃了我的心？麻烦问一下，小华，现在几点？九点。错，现在是我们两个人的起点。确认的眼神。哎，把音乐给我关了！把音乐给我关了！咋的？嫌你会放音乐呀？啊？这家伙给你能耐的，说两句话音乐还起来了！哎，啊？小黄，就他那些我也会，就是，哎，你看那是啥？你看呢？你看看呗。我不看。还有你看不看都确实无关紧要，我主要是想告你，你那表不准。我刚才我走的时候都九点了，现在肯定九点半了。哎呦，我好像输了，我想回家，小倩儿。四叔，你再听我说，喂，你冷静冷静。你要脸啊！去你不，我没想到你是这种人啊！是。就刚才你说的那些什么词儿来，我是一句没听懂。你给我等着啊！我等着。等着啥？小倩儿，喂，哎呦我的，我是王小倩儿。你不是一直想找对象吗？啊，小公园就一个合适的，你赶紧来吧啊！小倩儿，你给我等着啊！你等着。小倩儿，你能不能带我走？这个地方我不想待了。带上哪呀？带上哪呀？你就待着搁这儿。你等着。王倩儿，你这挺热闹啊。哎，你是要给我介绍那对象在哪儿呢？不会又是于小脸吧？我跟你说他不行啊，他是我闺蜜。还闺啥蜜呀、啊？闺蜜呀、啊，于小脸，你敢不敢刚才跟黄小华说的话，你再说一遍？说就说，怕什么呀？刚才都说一遍了，再来一遍。我说啥了？你说。说表演天才。那个小黄，你看那边是啥？这玩意儿想不想？对，表演天才。我喝多了，喝太多了。你什么时候喝多了？你没喝酒。被他们、不行了，于小脸啊，你是真能装啊！你没来之前，他俩可老恩爱了啊，他俩啊。于小脸和黄小华，对，秘密。不，不用说了，不用说了，小华，于小脸，作为你的好闺蜜，你能有这么好的归宿，我祝福你。
但是王小倩，你说给我介绍的对象在哪儿呢？我四叔。你四叔？对不起，我不想当你四婶。行吧，咱不能这么演了啊。阿姨，对不起啊，小四啊，那什么，阿姨，你女儿的事儿你自己来解决吧，是吧？小四儿刚才都是演戏假的，那什么秘密，单独找个地方，我把这事儿给你解决一下。来来来来，受不了，咋的了啊？女儿？对，这是我妈，我是她女儿，这是我妈，我也是你大姐。完了，完了，完了。手环的关我都没过去呢，这又来了个手关呢，那叫睡觉吗？哎呀，你说我是不是一点机会都没有了？你看这孩子紧张的，有机会咋就没机会呢？阿姨呀，现在看得一清二楚了，你是个好孩子，你是怕他喝多了难受，出去给他买芒果想解酒，又怕他把包丢了才把他包给背走了，这多细心的孩子呀！啊，就是啊，你这个人呀，办事啊头脑简单好冲动，你想办什么之前跟我女儿商量一下，这些事儿不都解决了吗？啊，记住了，来日方长，阿姨支持你。还有你，你怎么不给人解释的机会啊？哪能因为一点小事儿，一个过错，就演变成无法弥补的错过？知道了。记住没有？记住了。这回醒酒没有？醒酒了。阿姨，我知道你身份的那一刹那我就醒酒了。那就好，你们都是好孩子，都想帮朋友一个忙，这回阿姨请客，请你们吃饭。那阿姨不去了，不去了啊，不去不去了，那不去了。不是，怎么不行啊？阿姨不跑单。走走，阿姨走，那还是我请你吧。行，我也去。哎，这小俩，那你跑单不？你就别去了，你不喝多了吗？喝点汤醒醒酒啊，走啊。